Hello，大家好，我是Elaine。工程师这个职业，在美国算是一个收入非常不错的职业，特别是对于女程序员，那更是非常珍贵的物种。但是其实，在这个待遇收入看似不错的工作的背后呢，也有很多心酸、难过、失意的时刻。那在这里呢，我就分享一下我这2年半的时间的一些故事给大家，然后希望我们能够相互勉励、相互支持啊。那在我分享我的故事的之前呢，我首先声明一下我这个头发。因为疫情的关系，西雅图这边已经 work from home 1个月的时间了，所以我在家就心血来潮染了一个这样的头发。那我的设计呢是，如果我扎起来的话，仍然是我原来的样子。那么这样呢，我平常的跟同事之间的视频 meeting 就没有任何的问题。但是我自己也可以尝试一个新的发型。大家如果对我这个如何自己在家染发的这个视频感兴趣的话，请也给我留言。今天我就来讲讲，我在2年前入职微软的时候，我和我 mentor 之间发生的一个故事。那我2年前我进入我这个组，我们组大概有10个 engineer，其中呢就1个女生。那这种情况呢，在 IT 业其实是很常见的一个情况，所以我也并不惊讶。那当时其实还蛮惊讶的是，我是我们组唯一一个并没有成家的一个工程师。唯一比我大的就是我的 mentor， 这里我叫他 M 哥好了。那 M 哥大概30岁左右，虽然他30多，因为他个人的原因，所以他才入行，也只有2年的时间。所以我和他来说，相对于来说，是我们组里面比较 junior 的程序员了。那一刚开始的时候，大家对我都非常友好，特别是 M 哥，他跟我说，如果我有什么问题，就只管去问他。所以一刚开始的时候呢，我确实一旦有问题就去骚扰他。但是之后呢，我发现，他对我的一些态度发生了一些改变。比如说当我问他问题的时候，他会很敷衍的给我一个回答，并没有给我一个我想要的解决方案。然后有时候他给我发的邮件里面总是含有一种命令、指令的口气，让我觉得很不尊重。甚至在我跟他当面问问题的时候，他会对我做出一些不尊重人的肢体语言，以刻意来表现出他想回避我的问题，使得我呢是非常的痛苦和无助。那我也意识到我确实有犯下一些错误，所以我开始尝试着去改变我和他的交流方式。那比如说我开始把我的所有的问题都积累起来，然后再 schedule 1个小时的 meeting 去问他。更可气的是，有一次我们 schedule 了1个小时的 meeting， 他迟到了30分钟。当他赶到的时候，他没有任何的抱歉，也没有任何的解释，并且给我抛出了一个文档，大概是几分钟就结束了这个 meeting。所以我最后是终极无奈，因为我自己尝试过各种方式，但是没有结果。我记得有一次，在他给我发的一个含有命令口气的邮件里面，我就对着电脑特别无助的说了。那我有尝试着和我的朋友和我的家人去交流过这个事情，他们给我的一些建议，但是并没有很大的改观。最后呢，我决定向我老板说明整个这个事情。那我当时在我跟老板说之前，我其实还是有一些担心的。我想会不会因为我说了这个事情，老板去怀疑我的一些工作能力。但是我现在回想起来，我还是非常庆幸我跟老板说了这个事情。我的老板是一个非常 nice 的一个美国人，他呢非常关心我的个人的一个职业的一个规划，
所以当他听到我和我 mentor 之间这个不愉快的经历的时候，他是非常惊讶以及感到非常抱歉的。但是他给我了一些很实质性的帮助，比如他之后给我安排的一些 project， 一些项目都是和一些 senior 和一些 principal engineer 一起共事。至此之后，我学到了很多，并且他把他在其他 organization 一个前同事是一个 principal engineer 推荐给我，然后作为我的一个 career path 的一个 mentor。至此以后呢，我其实跟 M 哥的合作就会越来越少了，所以我们之间的交集也并不是很多了。逐渐的，我们的矛盾和冲突就慢慢淡化了。那段时间呢，是我刚刚入职以来非常迷茫的一段时间，非常痛苦。但是现在回想起来呢，都觉得不是一个很大的事儿，所以我才能够如此轻松愉快的给大家在这儿分享。这个经历呢，让我有很多的体验。如果还有一次机会，我觉得我应该会做得更好。所以我在这里呢，把我的一些体验和感受分享出来。那么，你知道的，其实不管是美国还是中国，你工作和生活上这种不如意的事情，这种相处不融洽的人，其实是不可避免的。所以，当我们遇到这种情况的时候呢，不要怀疑自己，不要灰心丧气。不要去觉得生活很消极，相反呢，去承认这个事情的存在，去 acknowledge 你内心的这种伤心、失意、痛苦，但是呢，仍然要去积极的去寻找一个解决方案。那么可以跟自己的家人，可以跟自己的朋友倾诉，然后去向他们咨询一下，从他们角度的一个观点，也可以去找一些专业性的咨询，比如说心理医生。这里很多大型公司都提供这种心理咨询的服务，我非常鼓励大家利用好这个资源。就像我的例子，我是最后采取了一个跟我老板的一个合理沟通。我觉得跟老板的沟通呢，需要摆正一个心态，就是你不要认为把自己的缺点和弱项向老板说出来是一件非常羞耻的事情。你可以换一个思维想，是说你把你的问题concern 困扰向老板说出来，并且向老板展现出你有一个想去寻求一个 solution 的一个热切的心情。然后我相信作为一个优秀的老板，他一定能够给你提供一个非常非常有效合理的解决方案。最后一点呢，我的一个收获就是，其实人与人之间的关系就像一个花瓶，如果打碎了，即便是你会去尝试着去弥补，希望它能回到原来的样子，但它已经回不到原来的样子了。所以我们最好用自己的智慧去提前的观察，提前的去避免这些冲突和破碎的事情的发生，并且不管是在美国还是中国，我觉得都需要时刻的提醒自己 be professional。如果需要客套的时候，还是需要这些技巧的。今天呢，我就利用我和我 mentor 之间的这个不愉快的事情，我是如何被我们 mentor逼疯，并且自己走出来，寻找了一个很好的解决方案的这个故事。如果你生活上面和工作上面有什么样的困扰啊，或者是不顺心、不如意的事情，欢迎你跟我们分享，跟我们留言，让我们这些内心有着迷茫困境的工程师能够去建立一个非常健康和谐的一个community。好，那这次就分享到这里，我们下次再见，拜拜。